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郑浩璇，今天跟大家推荐我的专辑《第二梦想》里面的歌曲，歌名叫做《勇敢去爱》。然后这首歌还邀请了日本的名模八木来参与我的这个 MV 演出，对，非常高兴可以跟他合作。然后其实这首歌讲的就是对于爱，可能要再勇敢一点，对，不要害怕失去而选择放弃，或者是选择沉默，对，这些话其实也是对我自己说的，对，然后就是希望自己可以对于爱再可以再勇敢一点，对，然后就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 MV， 谢谢大家。去爱，勇敢去爱，不要再等待，没事别乱猜，好运不停摆掉下来，去爱，你就去爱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郑浩璇。你现在来到的是银河网络电台，先休息一下，好音乐马上回来。